轻轻对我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韩真。你们刚刚听到的歌是《当我想到你》。那很高兴今天可以来麦卡贝学生天团风音乐，我会带来新歌、好听的歌曲，还有大家一起玩了很多很好玩的游戏。那如果你想要看完整版的话，一定要锁定周六晚上7点半学生天团风音乐。那我们就马上欢迎我们的来宾张韩真。耶、yeah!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韩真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好我是，谢谢。对，我是创作歌手，然后 podcaster， 还有广播节目主持人。Oh. 那现在就是我的最新单曲是《当我想到你》。然后等一下也会唱给大家听，好期待，期待，期待，谢谢。身份蛮多的耶，没有，现在这个时代好像都要这样，斜杠，斜杠，斜杠，真的。这样听我很好奇，podcaster。哦，就什么节目？什么节目？在聊什么？是我自己开了一个节目，嗯，然后里面有各种就是我觉得的冷知识、有趣的东西。哦，对对对，很喜欢这种冷知识、有趣的东西。来一个，来，现在来讨论一下知识。来，笑什么笑什么？你说这种翘的，坐好，是不是 Q 你？是是是是，躺坐的、站着的哪一个？冷知识分享一下，分享一下我们可能不知道的。接不回来，你啊、嗯，就是我有做一集是专门研究冷笑话。哎呦，哦，哎，适合这个节目很久，适合这个节目。这里有一个很奇怪的，就是怪癖。怪癖，来宾都超爱讲冷笑话了，很奇怪，来的来宾都很喜欢。那我今天再来一个冷笑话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不知道从哪一个开始流行。你的这个研究是跟冷笑话有关，还是在研究这个生态？还是你是在研发冷笑话？我也希望我可以研发出来，还没，还没。所以你在研究冷笑话这个世界？对对对，就是。突然有一段时间很流行冷笑话，然后冷笑话明明就不好笑，但是为什么大家就很爱讲？然后讲完以后说好烂好烂，但是大家又很喜欢去讨论这个话题，然后又很喜欢听，对，又很爱听，又很爱讲，爱讲爱听，然后又爱呛。我觉得他就是帮这个不好笑的笑话打一个圆场。哦，就像现在这样子。哦，我就没有在讲笑话。没有，你这个梗是主持人要反省吗？哦，哎，你这最佳示范呢？对，我真的是想问了，你的歌曲，因为你就是会研究这么多有的没的东西，所以你的歌也是从里面这样子出来的嘛？是哎，其实因为我写歌，我都会先想一个写的主题。就是不是旋律先，也不是词先，就是我都会想到一个要写的主题，然后我再慢慢去生这些歌。对对对，还蛮特别的，很棒啊！至少他的那个这叫什么，想要表达的理念已经先想出来了，核心。对对对，你就是最近的新的作品，跟你以往的不管是声音还有感觉上面都不太一样了。嗯，你是遇到了什么？挫折吗？还是启发？好，启发啦，启发，启发。声音突然改变，没有啦，就是男生长大了，变成突然就感性，去上泰国回来，去演外星人了，去研究变性这样，开玩笑的啦，怎么样？发生什么事情了这样？对，其实因为我的声音以前都是虚虚的，就是对，虚虚的，对，虚虚的，虚虚。对，就是比较无力，对，比较虚无缥缈的声音，对对对。但是就是后来我遇到一个老师，然后他就开始教我唱歌的技巧，然后就是所以我新的这个歌曲是用比较厚实的声音去唱的，就跟之前不太一样。哦，老师教的，对，老师教的，老师教的。就是换另外一种感觉，所以曲风上面有不一样。嗯，也有，因为我这次的新歌是 country pop， 就是乡村流行。啊、嗯，对对对。然后我以前可能就是比较纯流行，或是加一点 R&B 的味道这样子。哦、对对对。然后这次就是有点像全新的出发。嗯，对，哇，很棒，不错哎，跟他的个性蛮像，就是一直在尝鲜新的。哦，嗯，然后不一样的转换这样。那不同歌曲也可以用不同的这个唱腔去唱。
对对，就可以转换两种唱腔。对对对，哇，这样蛮酷的。嗯，等一下我们有机会可以就是听到他带来的歌曲。嗯，对，所以大家等一下可以期待一下。对，那韩真是不是也有在各地进行表演呢？其实我最近的表演比较少，然后因为前阵子疫情的关系，那一方面也是因为就是新歌其实出了也一段时间。嗯，对对对，但是就是我有表演的话，我都会在我的平台上面公布。哦，对。你有去过监狱啊？对，你有进过监狱啊？是进监狱还是去监狱？你说被对在进监狱还是去监狱？没有去监狱表演，去监狱吧？对对对，去表演跟医院都有。医院？哎，我有去过医院吗？突然一直想不起来。对，我有去过医院啊。我有去过医院啊。我也有啦。我受伤的时候有去，就是去缝这样。对，你是去表演的吧？对对对，是去表演的。我监狱表演很特别。对啊，蛮酷的。对，因为那个时候也是一个朋友邀请我，就是他是里面的朋友还是？还是外面的朋友？确定一下。那个负责人这个才艺啊，就是团康的团康的。对对对，那个警署的他们有些活动那种。对，就是他其实是一个教授，然后他就是在这个监狱已经合作了一段时间了，所以他每年都会找一些艺人就是去表演。哦，对对，然后他那年就刚好找我，然后我就有去自弹自唱这样。对对对，我觉得还蛮震撼的。那怎么说震撼？对对，底下的人就是因为我们一般听表演就是大家很放松嘛，嗨，对对，但是底下的人就是他们第一个是不能跟台上有任何接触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所以他们一定要坐在原地这样子，就很像在听课或是什么。他们对对哦，放风的感觉啊，对，让你看表演，对对对，哇。对，他们搞到那时候，他们那个难是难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对，难在哪里？难在选歌。如果进去唱什么《外面的世界》，危险，危险。哎，进去唱，我是一只小小鸟。我是被你囚禁的。哎哎，导演这个进去叫不得不行，而且大家不能够，大家不能跟我接触的。你进去是唱什么？哦，我第一首歌就唱《感恩的心》。哦，很会跳，可以正向，还行，还正向。第二首歌，回头太难了。先不要。第三首歌，浪子回头。先不要，没有没有，是别的歌，对对对。然后有唱自己的吗？有唱自己的歌，对。但是我印象很深刻的是，唱到《感恩的心》的时候，就是台下都哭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就是他们好像觉得这首歌很感动。哦，对，好特别哦。嗯，因为他也在一些很特别的地方。那么我也唱过监狱啊。你也唱过监狱？是，也是那种。你也是进去是吗？不是，你是进去唱？不是，我只有去过警察局，但没有去过监狱。也是进去就是才艺表演嘛，就像那个圣诞晚会、音乐会之类的这种的。然后他们其实，我觉得他们其实在里面待久了，他们会对于这个会反省啊，会反省。所以唱到一些关于亲情啊、感性的东西，他们都会很有感触。哦，认真讲，认真讲，对啊。毕竟他们就是有一些经历啊，对啊，所以就是感触比较。他的声音，我觉得其实很适合在就是例如说医院啊，或者监狱这边疗愈，我觉得其实是很感动人的。说不定人家想唱小巨蛋之类，不要局限人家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要局限人家。他的声音真的是很疗愈。他们可以先感动一小众人，之后才感动大家。对啊，是你说 podcast 以外，还会开 YouTube 吃播这样。对对对，还有接到诈骗电话什么的。对，其实你的生活很丰富。现在真的还会接到诈骗电话？有，最近很多哎。真的假的？嗯，蛮多的。你是有被骗吗？我差一点被骗，差一点，对我那差一点就上当。对啊，我想知道他骗你什么？你怎么会被骗啊？没有，现在他们的手法都很精良，他不是打来说什么，哎，我绑架你的谁，就是已经过时了。他们就是说，喂，张小姐你好，你有一笔网络的订单，然后他先问你说你对这个商品满意吗？然后你就觉得，哎，是在调查，对对对，然后说哦满意啊，那个订单是我真的有，他真的有买，对对，所以应该是我接过这种，对对对对对。他就会看你买了什么东西，然后就跟你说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们会计小姐的疏失，就是这种时候没有扣到款，对，就会重复扣款，对对对，他是跟我说。
我们重复帮你扣了六次款，然后呢你要取消，但是因为这个扣款明天才会生效，所以你现在取消还来得及，对，然后就叫你要取消，好前卫啊，去 ATM 操作，对，他就是要引导你去，他从十二次变成六次跟十二次这种都不行，对，真的好。等有扣了，我们再打到银行处理也可以啊。对啊，也行啊。不用自己被骗这样，对啊。OK， 好的，那接下来我们先来听他一首歌，好。嗯，对，大家就是慢慢的在了解他的时候呢，先来让他听一下他这个非常疗愈的歌。这歌听起来很内敛。哦，就很内心戏的感觉。你说这个歌吗？歌名？对，歌名。这个是去原唱的吗？哎、没有，这个应该也有点地狱。地狱感觉。没有，这是在讲，就是我们面对可能比如说出社会啦，或者跟人家这样子相处互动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失去自我，或者是对一些感觉麻木的心情。对，对对对。我懂，感受很深。你又懂，我懂。为什么你大口头禅？也太惨了吧！不会啦，这应该也是正向的吧？最后的内容。没有完美 ending 啊，没有。它就是一个抒发。啊，对，其实这样的歌也很重要啊，也是一种抒发的感觉。好啦，事不宜迟，来听。我们来听一下这首歌，叫做《无法诊断的命》。大家好，我是韩真。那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的歌曲是《无法诊断的病》。这首歌就是在写，当一个人面对社会，可能自己没有办法很符合每个人的期待的时候，产生的那种矛盾的心情，或是说，可能你在这个社会打拼的过程当中，是不是也渐渐的麻木了呢？是不是也觉得自己好像在随波逐流？到底能不能保持真我呢？这首歌就是在讲这样的心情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首我的创作《无法诊断的病》。那我们就一起来听这首歌吧。咖啡店又放着那首悲伤的情歌，情歌唱的不外乎爱不到的痛苦，我没那么痛苦，只是有一点犹豫，犹豫不能帮我再点第二杯咖啡，小的时候常听大人说要懂知足，知足对现在的社会已经太落伍，害怕自己落伍，所以要加快脚步，脚步再快不能带我回到小时候，世界让我好疲倦，怎么我对抗的只有疲倦，太多场面需要笑脸，快乐却离我越来越远，我得了无法诊断的病，我一病入膏肓，看来却惹得风轻，我得了无法诊断的病，不是只有寂寞和空虚而已，每个人都相信我会痊愈，谁又能找回来原本的自己，下着雨的天空是否也感到不满，不满意的间隔变得越来越短暂，在短暂的喘息过后回到现实里，现实的颜色像不会结束的雨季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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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疲倦，怎么我对抗的只有疲倦，太多场面需要笑脸，快乐却离我越来越远，我得了无法诊断的病，我一病入膏肓，
只有只有寂寞和空虚。自己是不是很疗愈？超级无敌疗愈，有一种那种会被治愈的感觉。对对 对, 對, 對，病都好了，病你好了。为什么我有看这首歌 MV 下面为什么就是会有人留言说是超负荷，大家知道这首歌啊？就因为超负荷应该是一个实况组，他是游戏实况组，对对对 对, 對，就是因为他好像应该不是，但是他有在打游戏的时候放过这首歌哦，所以底下就有一些他的粉丝在留言说，就是对对，他们都会很喜欢留，谢谢超负荷让我知道什么什么东西，嗯，对，所以他就在下面留说谢谢超负荷让我知道这首歌，然后就留了很多这样，对，哇，好酷，他帮你推知名度，对对对，很感谢广告的部分，对。要跟他收钱，他直播说做，你要给他钱，没有，啊算了，没有，你跟他收版权的，对，你要跟他收版权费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你那个直播的时候有我的歌，好像有那个整首哈，播完整首的部分还播 MV， 对，好像还有播 MV， 他们都会有一个小画面在旁边，哦，然后就放粉丝的嘛，应该有吧。他是你的粉丝啊，有可能有这个，下次就是看到他跟他一起打实况，他们在那边打电动，不用放小画面的，直接同框，然后在那边打。我蛮好奇的一个是，因为他是一个创作歌手，对，你是从大概什么时候开始，就是有想要开始写自己的创作？哦，我大概是18岁，然后你现在19，对对对，才一年。18岁，出道一年没有啦。对，我18岁的时候，就是刚好教会要演戏，然后他们就在找一首就是符合那个情境的歌。嗯嗯，对。然后我就想说，我在那边找半天很浪费时间，我还不如自己写一个好了。哦，对对对。然后后来就写了。然后就从那个时候然后就开始，哎，对，觉得创作蛮有感觉，对对对，就觉得好像也可以抒发自己的心情，嗯，对对对，哦，很酷哎，所以你不太算是因为某一个人、某一个艺人或者某一个偶像，然后所以让自己有想创作的感觉哦，其实也有，因为我以前很喜欢陈绮贞，哦，对，有那种感觉，谢谢，有感觉。既然他是创作歌手，那我们就要来一个小考验，好，考验可以吧？嗯，可以。即兴创作，平常创作的时候是就是也是会就是拿着吉他，然后就很随性的这样做。我比较会直接用脑子想。哦，对对对，我好像是比较是自己想象，然后我想我想到一个很完整的境界，我才会拿吉他开始。这样很棒哎，因为如果是先拿吉他起来的话，那个和弦会被框住。哦，对对对，你先想好再来掰和弦比较好。嗯，对对，哎，很棒很棒很棒，谢谢。好的，超棒。那我们接下来这样子，你可以先想一下，嗯，好啊，冥想一下，冥想一下和弦，想一个和弦走势嘛。对对对，你先想一下你今天的心情的，然后我们等一下会这样子，我们四个人一人写一句话，哦，嗯，然后你就把它串成一首歌，哦，就是我们的四句话要在里面，是是，啊，你要自己加也可以，对，然后最后再加一个就是《轩天南风音乐》ending 这样，好 ，OK 吧？好，那我们就来了吧。你可以等一下，你就随便拍，嗯，都可以，不用照顺序，不用照顺序，不用，你还可以加字，对，你可以三字，甚至都没有我们上面的字也没关系，你就最后再加《学生天南风音乐》，他自己直接写出一首歌这样 ，OK 吗？大家写完了，嗯，写完之后，然后我们打开一个镜头看，然后念一下自己，
有没有虎虎生风，新年快乐，哇，好应景啊，对，哇，完全没押韵，来来来，再来再来。我呢，最近蜘蛛人很红嘛，来，大家应该看过这一句吧，好爽爽。好网路哦，好来下一位，哎、欸，不要聊路上人好多，对，好随性啊，嗯，Need you love， 无法诊断的病都好了，哇，直接帮直接打歌，直接打歌，哇，就不用动脑，直接帮打歌这样 ，OK， 来来，这是四句，哇，好要拼凑在一起，对，然后最后你可以交错的，不一定要也可以。今天路上人好多，我听到路人在讲，好我爽爽，让我想起昨天看医生，我跟他说 Need your love， 他说我的病无法诊断，但是我长得太可爱了，哎，是没错，所以病都好了。哎呦，好好，我非常的高兴，祝他虎虎生风，新年快乐。哎，有哎有哎有哎。学生天团风音乐，哇，超强，很强哎！我们有史以来听过最棒的即兴，对，真的，因为它是完全是完整的一个故事，对，一个故事，故事，它是有画面的，对，超强，超强，真的哎，好强啊！而且声音好听，所以这个看，这个是以前大家都在就敷衍我们，是不是？以前他们来即兴都不了，没，那个有一定的难度啦，对不对？哦，脑袋的词汇，脑袋转得很快，很强哎。因为你们刚刚讲到去医院，所以有帮助我，就有一点，有一点去画面感。我们试试看这个风，然后我们再可能是比较轻快一点，哦，换一个轻快一点的感觉。哦，但是要唱刚那首歌吗？因为我已经忘记。没有，我们会重新写新的。还有一个，我们重新写两种不一样的风格的。哎，好，好不好？我们再写一个新的，你可以再想一下哪一个。直接作文写起来，哇，好了，来翻。打开是新诗啊。我的是难得早起吃早餐。哦。我的是哎，我就怕被骂。哦。新的一年，新的一年过得愉快。过得愉快，新的一年过得愉快。周六晚上七点半。收看学生天的风音乐。哇，你直接帮他接最后一句哎，你也太懒了吧你！谢谢。没有动脑一下。太懒了吧，直接帮他压最后一句。OK， 来来来，好行，可以吧？好，这次感觉比较逻辑一点的，可以串在一起。对 ，OK。我难得早起吃早餐，吃早餐。突然断线了，好，我们今天我难得早起吃早餐，早餐店阿姨看到我说：“美女，你要吃什么？”我说：“你看到每个人都嘛叫美女。”哎呦。我不高兴，我不高兴，我一点都不高兴。他说：“啊，我就怕被骂。每个人都想被叫一声美女，我是美女，你也是美女，大家都是美女。新的一年就是要过得愉快。”新的一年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你说是不是啊？是美女，每周六七点半收看《学生天团风音乐》。
情景剧。对啊，其实不知道要唱什么才一直讲话。他给我两个人这样很即兴，强哎，厉害，谢谢，厉害。我们再多写几次，他专辑就出来了。这样子，这样子我们都要收钱了，耶！这样子还一直收钱了，我们有那个，我们有词，我们有词的写词，写词的那个写词的没有，对，词曲创作，对对对，是要分给四个人的哦。实验是证明的，先不用。他的声音不管唱什么歌词都很有道理。对，没错没错，真的真的很合理耶。谢谢。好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接下来是下一个部分了，好不好？好，下一个部分，下一个部分了，不然他等一下脑子要烧坏掉、真的已经烧坏一半，一直在转。来来，对对，聊画写的聊完了，我们聊画。画画，对。所以你喜欢画画？嗯，蛮喜欢的，真的。平常都是在画，就是随手画，什么类型都。就是我比较喜欢漫画，对 对, 對、但不是很少女人那种，就是那种可爱的漫画，涂鸦的卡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卡通的涂鸦。哦，那很适合本就是本节目，对对，这样剪就可以画到重点了。对对。我其他等一下会画出什么东西？不要给人家压力，压力山大。我们对，我们接下来获得了我们的板板，没有，板板在这边、有了是不是？没关系，大家一人一个，谢谢，一人一个。搞不好等一下你也要参赛，我们人已经够多了，我要参赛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要马上来进行我们的画图接力猜猜看。这个简单呐、对他来说应该是小 case， 小 case， piece of cake。来吧，这个很简单。我们等一下呢，我们先四位一起，四位，然后呢，不如就从你开始哦，好，然后晨曦来猜，好，没问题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等一下你看完之后呢，你就会画，现实画，画完之后，然后再给第二个看，第二个看你画之后，然后给第三个看，第三个画完之后，然后最后就猜，这样好，对 ，OK 哈，好来，那我们后面三位先小切一会儿，来，你抽一题。好，请问这个笔要这个笔吗？对，这样拍哦，谢谢。好，来你抽一个。哎，好，就这个。好，打开来之后，然后给镜头看一下。究竟他抽到的会是什么呢？等，哦，不能讲出来哦，他们没有戴耳机哦。哎，好。OK， 这个手把还行。特征很多，是蛮多的，对，所以特征很多，所以应该是蛮好猜的。OK 哦，特征很多哦。好，有多少时间？三十秒哦，很够了，还行啊，还行，还行。来，那你讲完的话剩20秒，已经开始了吗？第一步，等一下，开玩笑的啦，来给你30秒啦。可以啦，这个还行啊，很简单。对于就是这个平常有在画一些就是卡通来说的话，哦，是卡通，是卡通，这个是蛮容易的，对啊，哦，对啊，马上就把特征画出来了。好了，倒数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了，时间到。这个很简单，如果你猜不到的话就不 OK 了。来，请看。啊、不能说，打开给镜头看一下，好，对对对，啊，很简单啦、好，可以吧，可以吧，笑的那样，所以你平常也会没事的时候，然后就开始画一些东西，对，但是只限于我心情好的时候啊，哦，心情好的话，对不对？心情不好的话，怎么？心情不好就写歌，心情不好写歌，心情好画画。对，哦，那如果那一天就没什么特别心情，就是边画边唱这样。哦，是这样子啊，开玩笑的。所以以后看他，就是看到大家的时候，就先看他在做什么。专辑封面自己画。对，他是今天可能就是心情好，可以跟他讲话。好嘞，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直接鸟来给镜头看。这个你应该不能画一遍，这谁啊？这谁啊？天哪！米娃不要闹哎。沙音，这好像那个哦，这是配角了吗？这很像那个有一个那个。OK， 好来，来。可以哈，来，笑成这样是 O 不 OK？ 可以吧？是不是差很多？
你自己觉得蛮多，这很像另外一个角色，对，有点像另外一个角色。来，啊，另外一个角色，沙鹰太厉害了啦，给他十秒就好。我不，你还在发呆？你根本心里有答案了吧？有啊。哦，他画成这样，你还看得出来？有特征啦，有特征啊，对，有特征。屁咧，我不信，我不相信。我傻眼，他竟然知道。好，来，十、我不知道怎样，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有点帅，三、二、一 ，OK， 来给镜头看。哎、欸，很帅耶，蛮帅的。谁、啊？哎、欸，长大了，是不是？这是谁？国中，国中、高中的时候就会长这样子。哦，国中、高中，那就是国小喽。来，晨曦，来吧。哇，真的好猜啦，很好猜啦。对啊，对吗？对不对？花田一路。好，好了，你怎么知道我没有新题目？一定要吹这个梗啊！你怎么知道我没有新题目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啊！真的是花田一路啊！真的啊！真的是花田一路。不是啦，那个眉毛这样子。花田一路眉毛长这样啊？是吗？是吗？对啊。花田一路没有那么多头发。那是后来，他前面头发长这样啊？是阿贵啊。阿贵是谁啊？来来来来，翻给他看，翻给他看。是啊，你们两个，你看他的进化史。没有什么好不，没有什么越来越大，中间的什么？我不想吐槽你。中间这个我实在是看不太懂啊，那个一拥而上。我看到我觉得超像正男的，很像正男，很像哎。安总没有猜正男，那真的蛮像正男。他眉毛有吧？眉毛没有。所以来来答案啦，简单的啦。对啊，小心小心。蜡笔小新正杰，画得很好啊，不错。对啊，这是幼稚园的时候。幼稚园，然后这个是国小，那个是国中啦。哦，对啊，这是我的擅长，我的专长。不要不小心把答案讲出来。对，这是我的专长。好，你赶快画，你很失控哎。我跟你说，这是我的专长。快点画，你就十秒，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。一，时间到。哎，真的是专场哎，好厉害哦！真的假的？你知道他吗？知道，知道这个知道，这个可以，这可以。你这个画的蛮好的，这个是我专场。你要给镜头看呢。哦。你啊 ，OK， 好，来盖着。你认识他吧？嗯。那这个还可以，这就容易一些了。有感觉，有感觉。欸、有这个吗？我不知道。你等下打开来，大家就会跟我一样的反应。欸、有这个吗？是不是错屏了？这样走错棚了，走错棚。最近可能有去晒太阳之类的、啊。可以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可以。OK， 好来，晨曦，容易的啦。哦，可以。对啊，这题简单，一定猜对的。有。OK。那就是这个沙鹰，如果没有猜对的话，那就是沙鹰的问题。对，就是沙鹰的问题。哎，可是他刚刚那个画真的很好哎。真的有经验，神韵有出来这样。晨曦可以吗？哎，有这个吗？哎，没有这个。哎，怎么全部人都讲一样的话？哎，有，我跟你说有。有，好来沙鹰，答案就是米豆子花妈哦。你这样你看出来花妈？我以为在哥吉拉哎，唱哥吉拉的，还蛮像哥吉拉。你确定不是哥吉拉？哥吉拉死掉之后，我以为答案是泡泡龙哎。太久了吧？太久了吧？可爱哦。所以答案是。花妈，正解花妈，哇！大家那个可以亮一下你们的花妈，哇，好像那个你好画最好的一次，真的呢。啊，嘴巴那是怎样？他有这样吗？就是他在卡通里面生气，骂人，但是我不知道花妈有雀斑，可能是我自己凭印象加，就觉得好像他有。说不定本人有啊，只是化妆看不出来。对。
一定要上电视。对啊，好吧，你要查一下自己，真是大家都画素颜，难怪黑眼圈比较深。而且花妈感觉这个花妈感觉音乐性很强。哦，有可能，有可能花妈都会唱歌。对对对，可以可以。他该不会都，他该不会都唱 Need Your Love 吧？该不会是吧？想听，想听，有可能想听花妈唱。你等下唱会带模仿吗？等我练三个月以后再来。台湾国语的部分。三个月后他来要很多才艺。对，要刚刚说他干嘛？两倍速，然后两倍速冷笑话，然后还要讲冷笑话。先来听他的下一首这首歌，这一首歌呢就是《Need You Love》，听一下。大家好，接下来我要唱的歌曲是 Need Your Love。 那这首歌就是在讲自己没有办法面对对方付出的情感，然后所以产生一种逃避的心理，但是其实呢还是爱着对方的，只是不晓得该怎么表达，不晓得你是不是也会有这样子矛盾的感受呢？如果有的话，那接下来就一起来听这首歌吧。这是一首情歌，叫做 Need Your Love。像个文章，不敢与你面对面，就故意错过人为的时间，不确定你会作何感想，一想到你失望的脸，我觉得自己好像快要搁浅。我也想好好的爱你，可是我不能控制我自己，那善变的心，知道为什么离开你我总是失去方向，我也想好好的爱你，可是我不能控制我自己，那善变的心， I need your love，在我身边，需要你融化我的冰冷黑暗面。I need your love， 我愿意把我的全部摊开在你眼前。其实我一直在等，等像你这样的。像你这样。
好听的歌声就要配好玩的游戏。哇！所以接下来要打LOL了吗？很尴尬。对，今天要打传说傻眼。哦，刚好一对，刚好五个人。傻眼，好了，请不要这样子，我打辅助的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要来进行下一把游戏了。这个游戏呢，就是四个字的，比手画脚。接力龙，对，好，接力还接龙，不重要，反正就是接力。等一下呢，等一下我们会四个人，一二三四这样子，然后分别是第一棒、第二棒、第三棒、第四棒。第一棒看了题目之后呢，然后他要比给第二个看，第二个比给第三个看，第三个比给第四个看，然后第四个猜出来是什么东西。哇，好玩，这样好玩 OK 啦。那这里面的题目会是什么呢？我们等一下就来揭晓一下。好，然后。那韩真来第一棒，哦，你先来第一棒，好，先知道答案的，对，然后来你们，哎，就这样子排了是不是 ？OK， 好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好看后面，来你抽一题，好，不能讲话哦，嘿，打开然后给镜头看一下，哦，笑成这样，哎呦，微妙，可以吧？嗯，哎，为难的声音还行。你平常看起来是不会做这种动作的人。哎，这样子我就开始猜，对不对？比较不会，比较不会做这种动作。我想一下要怎么这样的风格，压力跟他的习惯。你平常应该平常不会做的动作。对，国际体操嘛，比较 rock 的那种，对你来说应该算是一种挑战。但是我怕等下会踩歪掉。应该是不会吧？我不知道。而且第二棒是咪娃，已经歪掉了吗？想好了吗？可以，想好了哈。好，等着。好，来，不要讲话哦，知道也不能说出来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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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平常没有看过他这样吧？还翘小拇指，我这样子开始猜了，是不是？OK， 有感觉吗？好，来，最后五秒，四秒啊，三、二、一，太尴尬。OK， 来，时间到。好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。我 copy 啊。你这样 copy 得出来？ copy 细节很多呢。copy 哪有那么矮？来，你高点高。来来来来。哦，它比较像哦，可能因为人的关系啦，就可能它平常。哎，比就比，不要人身攻击。哎，这是好的。哦，好的是。嗯，好的。哦。不懂风格，但是 OK 的嘛，它好了。看不出来哦，没关系，很增长的，看出来就你如果看出来，我才会觉得奇怪。OK 哦 ，OK， 好 ，OK， 你也抠笔就好了。好，那忘记他做了什么东西，忘记通灵，对，请通灵，通韩真，好，对，请通灵。脚是金水吗？是，是，手也几个字？几个字？几个字？四个字，四个字，对，都四个字。没有在听刚刚题目，四个字的接力，没关系，四个字比手画脚，可以了，可以。还要跌倒？你感很好，你脚先不用动，比手就好了。其实我忘记手做的什么，我一直在看他的脚。傻眼，不要看人家脚啦！脚就没有动。他差不多比完了，差不多比完。他在比十四也是长这样。它是一个事情吗？不是。一句成语吗？不是成语，四个字。这样。一个职业。一个职业。职业啊。辩护律师。啊！你们两个有答案？有啊。辩护律师有哎。有没有？有哎。他翻这个全书怎么了？对。我有答案了。你有答案。槟榔西施。槟榔西施，包谁啊？嗯，包谁啊？不要讲这么专业术语。那你的答案是什么？好烦哦！槟榔西施，你也是槟榔西施。嗯，所以只有我猜六把那个辩护律师 ，open， 哦 ，open， 哇，是，这太难了吧？是大家的好朋友。你要嘛比字，要嘛就是我试试看。他试试看能不能演出来？你确定哦？好，试试看。有志者事竟成。
好，你确定哦？他要用演情境，可以啦，他很强啊。他要情境感，他很强。来，你已经开始演了吗？他开始了。好。刚刚是非常气势，现在是嚼槟榔。等，你不要干扰他的戏，我会怕他出戏。没有，他已经开始了。他已经还在演。他已经开始了。他已经开始了。四个字。可以。可以。你再给他十秒也是长这样。来宾会很困扰呢。好了，欢迎，来晨曦来，晨曦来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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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就加好友了，互加了，好朋友。你有答案吗？没有，完全没有答案，完全没有答案。啊，你有答案？大概吧，大概。如果是我想的那样，好，那再往后比较。如果说你心里有答案，你也觉得肯定就是这答案，可以把它修得更清楚一点，好，更清楚，对，更修饰。对，我想不到。那你蛮，就是已经开始了吗？他开始。很像他平常会做的事，哎，真的吗？真的很像，哎，你看他做的创作歌手，熟练，很自然。对啊，刚平常其实他就不行，很像在平常没有在做，有哎，就跟哎，其实跟米娃很像，对，有答案吗？是成语吗？大概是这样。创作歌手啊，创作歌手，好会介绍来宾，他在思考歌词，对，他是没错，他怎么演，他怎么演都是创作，怎么演都是，他就算站着他也是创作歌手，不要动，他那边等红绿灯他也是创作歌手，他也是创作，躺着他也是创作歌手，坐着他也是创作歌手，是，没有，你们有没有猜错？是成语吗？是成语，四个字，应该是这个是成语吗？他不是成语，他不是成语，那他是一个职业吗？不是一个人，他不是。职业行为，左思右想，还有笑，还有笑，就是答案是神经病患，精神病患，不会的，来听这首歌，来，嗨，大家好，接下来我要带来的歌曲是《当我想到你》。那这首歌其实是在感恩我身边的很多人，那不管是上帝、父母、朋友，或者是很多陪伴在我身边，在音乐路上一路支持我的人，这是一首对他们感恩的歌。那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听这首歌吧，《当我想到你》。我想到从前的不快乐，如影随形的跟着我，无法逃避。但我又听见你温柔的声音，过去不再困住我。当我想到你。当我想到从前那些伤痕，没有人成为我肩膀为我疼惜，但我又听见你温柔的双眼，心中风浪都平静。当我想到你，因为你的双手抚平了我努力忽略的伤痛，当我以为已经走到尽头，你轻轻对我说，不要
情。当我想到离开你的我，是多么的脆弱，像一碰就碎的玻璃。我想到你，因为你的双手抚平了我努力忽略的伤痛。当我以为已经走到尽头，你轻轻的我说，不要放弃，我还在这里。中我坦然面对自己，因为你的双手抚平了我努力忽略的伤痛。当我以为已经走到尽头，你轻轻对我说，不要放弃，我还在这里。我坦然面对自己，我不再寻找存在的意义，我无需惊慌，但我有你。好听，这三首都非常好听哎、欸，谢谢，听完都想当你朋友了。来来来，我们是真朋友，我们不是酒肉朋友，对，也不是狗肉朋友。对对对，你平常在哪里出现？现场的，然后或者是那个线上的，这样、都可以跟大家说。还有你的 IG 跟粉专，来请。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韩真。那我最新的单曲是《当我想到你》，在各大平台都有上架。那我的 YouTube 上面也有放 MV， 如果想要听的话可以去听。那此外呢，我个人也有 YouTube 频道，就叫张韩真 Hanna Chang。然后我的个人 Podcast 是《内涵真的要顾》，对， oh. 会分享一些我喜欢的冷知识。那还有我的广播节目是《花园里的光合进行曲》，是每个礼拜五晚上11点在 Bravo FM 91.3，耶耶，真的是斜杠，真的真的内涵真的很重要啊，这是今天学到的一件事情啊，对，新的一年呢、啊，那个内涵要把它补足一下啊，就是听他的广播他的那个 party， 锁定那个节目，对对对，没错没错，然后他的歌曲大家一定要去把它支持起来。MV 也要去看，这样喜欢他的就是把他的 IG 追踪起来。Instagram， 对，没错。好的，我们今天谢谢韩真来，谢谢，感谢你今天来带给我们这么多好听的歌，还跟我们玩游戏。那我们下周六同一时间要记得收看我们的学生天堂，我们下礼拜。